中借力航行一起去去独行体无关顶面面挂裂风为归裂龙情大大几脚卡拉平静掉落地子旁拖到那不休不浪不忧啊。最困难的事情怎么了？因为我觉得背词太困难了，要背歌词。对对，因为之前比赛嘛，就是忘词被淘汰，所以有阴影，真的会有阴影。突破阴影，突破要突破阴影，对，解锁一下。对，而且这歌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爬，是好是是，不要把它爬起来。所以看看挑战哪一首歌，请看。哦，这个生僻字啦。哦，这是神经病的歌，完全看不懂。这个叫生僻字，这应该是教育部出的歌，非常有名，这好厉害哦。然后这个因为它是泼出来之后，所有人都会去看，哎呦，这个怎么每一个字怎么念？我们能知道的字啊，真的是非常奉为圭臬。对，然后如果你这全部的字大概有九成会的话，通过十级的检测，中文十级检测，厉害，难度很高，直接挑战，来，直接挑战。会不会我今天学字？会不会我今天啊？没问题，前面大家都啊，有信心，有信心。小失误啊，人生解锁，别想消毒了，好不好？不要挂掉，还是要惩罚。来，生僻字。前车向大王，四方天地我不珍藏，古人想象心意变河梁，八小诡计魑魅魍魉，有闯我闯，火焰天地，谁追妖蛮魁拔，重重借力航邪一起去去独行体无关顶面挂裂风回归裂龙心大大几脚卡拉平静掉落地四方拖闹闹不休不浪不忧啊，多接铁血冒铁滔铁淋雨雨起雨聚雨有而无悬无而不倦情泪鬼鬼暗藏结绝十八藏皮成便是比临此皆比一枪一心，我们中国的汉字落笔成画留下五千年的历史让世界都认识，我们中国的汉字一撇一捺都是故事，现在全世界各地到处有中国字黄皮肤着人骄傲的国土那些，我们中国的汉字一撇一则谱写前世，根本没看过了，对不对啊？重重借力航邪一起去去独行体无关顶面面挂裂风为归裂龙情大大几脚卡拉平静掉落地四方拖闹闹不休不浪不忧啊，多借铁血冒铁滔铁淋雨雨起雨聚雨有而无人无而情泪微微啊藏结绝十八藏皮成便是比临此皆比一枪一心，我们中国的汉字落笔成画留下五千年的历史让世界都认识，我们中国的汉字一撇一捺都是故事，现在全世界各地到处有中国字黄皮肤的人骄傲的国土那些，我们中国的汉字一撇一捺都是故事。
真的不简单，而且他唱的还真好听。对，那当中我常讲的那个北京话里面才有叽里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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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边边角角的地方叫叽里嘎啦，沆瀣一气，对不对？沆瀣一气，然后一张一戏。这个平常基本上很少了，龙形三个龙面踏哦，龙形踏踏就是龙在那里飞翔的那个感觉，一个成语里面总共出现九条龙，饕餮，真的对，龙形踏踏，饕餮就是一个盛宴的意思，饕餮，这个小时候还好，我们就是阿公爷爷啦，爷爷都逼着我们写书法嘛，所以这些这个成语基本上都学过，都有看过，若浊浊，又双若浊，哎，这个就是很繁琐的意思，一直又来了，又双若浊，哎呀，真的太棒。